ASML 禁令形同虚设。中芯自主维修实录流出72小时火速传遍全球。近日，全球半导体行业掀起一场轩然大波。一则关于中国芯片制造巨头中芯国际自主维修先进光刻机的内部实录，在网络上不胫而走，从泄露到引爆全球关注，仅用了72小时。这段实录详细记录了中芯工程师如何突破外部技术封锁，成功对一台高精度光刻设备进行自主维护与调试。事件迅速发酵，引发广泛质疑。荷兰阿斯麦公司 ASML 长期以来的出口禁令是否早已形同虚设？中国半导体产业的自主化进程是否已悄然迈出关键一步？这起事件不仅牵动全球科技神经，更可能重塑芯片战争的未来格局。本文将深入剖析实录流出的来龙去脉，结合行业背景，解读其背后的深远意义。要理解这起事件的重要性，首先需回顾 ASML 禁令的由来。阿斯麦作为全球光刻机领域的绝对霸主，其生产的极紫外光刻机 EUV 是制造7纳米及以下先进芯片的核心设备。近年来，在美国主导的出口管制下， ASML 被禁止向中国企业出售最先进的 EUV 光刻机，甚至部分深紫外光刻机 DUV 也受到限制。这一禁令旨在遏制中国在高端半导体领域的发展，维护西方国家的技术优势。中芯国际作为中国芯片制造的领头羊，自然成为禁令的重点目标。尽管中芯已实现14纳米工艺的量产，但更先进的制程仍依赖外部设备，禁令使其陷入巧妇难为无米之炊的窘境。然而，禁令并未阻挡中国自主创新的步伐。近年来，中芯国际加大研发投入，联合国内高校与企业，试图攻克光刻技术难题。公开资料显示，中芯已组建专项团队，专注于光刻机的维护与改造，以减少对 ASML 的依赖。但进展一直秘而不宣，直至此次实录流出。行业观察者指出，禁令本身存在漏洞， ASML 的光刻机需定期维护，而中方通过第三方渠道获取零部件或技术支援已是公开秘密。但中芯能否完全自主完成高难度维修，始终是未解之谜。实录的曝光恰好提供了关键证据。根据多方信息汇总，这则实录最初于本月初在一个小众技术论坛现身。发帖者匿名上传了一段长达40分钟的视频文件，附有简短说明中芯自主光刻机维修全记录，突破封锁的实证。视频内容显示，一群工程师在无尘车间内对一台标识为 ASML NFT 2000i 的 DUV 光刻机进行拆解、检测与重组。画面中，技术人员使用国产工具与软件，逐步解决光学系统校准、光源稳定性等核心问题。整个过程记录详实，包括故障诊断、零部件更换、性能测试等环节，甚至附有中文技术笔记的特写。实录的真实性迅速得到验证。有网友比对中芯公开的厂房布局与设备型号，确认场景吻合。更有关注者发现，视频中一名工程师的工牌隐约可见中芯国际标识。仅数小时内，该视频从论坛扩散至社交媒体平台，如微博、知乎等，引发第一波热议。关键词中芯光刻机自主维修登上热搜，阅读量破亿。随后，海外科技媒体如南华早报、路透社等跟进报道，将事件推向国际舞台。从亚洲到欧美，从业内专家到普通网民，讨论焦点集中于中芯是否已具备完全自主维修能力，禁令是否名存实亡。尤为值得注意的是传播速度，从初始泄露到全球皆知，仅用72小时。这种病毒式传播得益于多重因素，一是半导体行业的高度敏感性，
任何涉及技术突破的消息都易引发连锁反应。二是当前地缘政治紧张氛围下，公众对卡脖子话题的关注。三是实录本身的冲击力，它并非理论推测，而是实操记录，为自主化主张提供了直观支撑。尽管中芯官方至今未正面回应，但业内人士推测，泄露可能源于内部员工，意在展示技术成果或施压外部政策。实录内容揭示了中芯维修团队的高水平技术能力。视频中，工程师面对的光刻机故障典型且复杂，包括光源功率衰减、光学镜头微米级偏移等。这些难题通常需 ASML 原厂技术支持，但中芯团队通过自主开发的校准算法与国产替代部件，在72小时内完成修复。例如，在光源模块维修中，团队使用合肥产激光器替代原装部件，并结合自研软件优化能效比。在光学系统调试中，他们采用清华大学合作的测量方案，实现纳米级精度复原。这种能力背后是中国半导体产业链的默默积累。近年来，国内企业在光刻机零部件、化学材料、控制软件等领域均有突破。如上海微电子的光刻机虽与 ASML 有差距，但已能满足部分需求。华为等企业的芯片设计经验，也为维修提供了底层支持。实录中多次出现的国产化标签，正是这一趋势的缩影。有分析师指出，中芯的维修实录并非孤立事件，而是中国长期技术投入的必然结果。禁令虽在短期内制造障碍，却间接加速了自主创新。那么 ASML 禁令是否真已形同虚设？从技术层面看，禁令的核心是阻止中国获取最先进设备，但无法完全切断维护与升级路径。实录显示，中芯可能通过合法渠道，如购买二手设备或通用零部件，绕过限制，同时积累自主知识。此外，全球供应链的复杂性为灰色地带提供空间，例如 ASML 部分零部件产自亚洲第三方厂商，中方或可间接采购。政治层面上，欧洲国家在对华技术出口上存在分歧。荷兰政府虽遵从美国政策，但企业界有合作意愿，禁令执行未必铁板一块。然而，过度解读实录也有风险。维修 DUV 光刻机不同于掌握 UV 技术，后者仍是 ASML 独家优势，且实录未涉及核心知识产权，更多体现应用级突破。中芯能否凭此实现7纳米以下工艺量产，仍是未知数。但毋庸置疑，事件暴露了禁令的局限性，技术流动难以彻底封锁，自主化浪潮已不可逆。实录的72小时传播链引发全球多方反应，首当其冲的是 ASML 与西方国家。ASML 股价在消息传出后短暂波动，公司发言人称无法确认视频真实性，但强调禁令执行严格。美国商务部则表示正关注事态，暗示可能加强管制。业界专家观点分化，部分认为这是中国技术进步的标志，禁令需重新评估；另一派则警告，过度反应可能加速中美科技脱钩。在中国国内，反应以自豪与期待为主。官媒虽未高调报道，但网络舆论一片沸腾。网友称此为突破封锁的胜利，呼应国家自主创新战略。资本市场中，中芯及相关半导体股应声上涨。更深远的影响在于产业信心，实录提振了本土企业士气，可能吸引更多投资进入硬件领域。亚洲邻国如日本、韩国则持观望态度，两国同为半导体强国，事件或促使他们加强技术保护，同时寻求与中国合作机会。欧洲企业则陷入两难，既想维护 ASML 优势，又不愿失去中国市场。整体上，实录流出像一块巨石投入平静湖面。
激起层层涟漪，迫使全球玩家重新审视技术竞争格局。中芯自主维修实录的流出是一面镜子，映照出后禁令时代半导体战争的复杂图景。它证明了中国在技术自主化上的坚韧不拔，也揭示西方管制的潜在漏洞。短期内，禁令不会消失，但它的形同虚设之感将日益凸显，因为真正的创新从来无法被一纸公文锁住。对于中芯与国际社会，这一事件是警示也是机遇。中方需继续低调深耕核心技术的研发，避免过度刺激外部反应；全球产业则需直面多极化的现实，探索合作与竞争并存的路径。未来，芯片战场或许不再是非黑即白的对抗，而是自主与依存交织的博弈。而这则72小时传遍世界的实录，正是这场变革的序曲。